OK， 那现在我们就是采访完阿乐结束了，那我们就是收工，我们要离开去吃饭了。所以你等下要吃什么？哪里？就是吃便当绑定。便当，啊、便当，你好意思讲得出嘴？师傅说的对选手的尊重跟礼遇呢，你就给我叫便当吃而已。方程，我带你去吃一家好吃的日本料理，这有够好吃的。鲑鱼可以吃吗？好，鲑鱼算什么？不用改名，吃海胆、虾刺身、虾头里面还可以加饭，我带大家去吃，好不好？算吗？哎，跟哥哥去吃不用预算呐。预算没有钱。手机当掉啊！你不是刚买一只 i12？你要对我礼遇啊！你在那边吼。好，走走。哎，那你知道怎么走啊？知道啊，我很常去。我很常去啊，我以前1个月都要去3次还是4次吧。日本料理。对啊，我你讲到送讲到惊，以后看到鲑鱼就会害怕。还是吃到饱？没有啦，吃到饱其实有些品质不好，我们就是要去吃单点。对。会不会人多？很多哦，那家真的夸张。我以前就是大概常常5点去，然后他可能就要排队，然后我跟他预约登记，他跟我讲7点才有位置，超夸张。你会等吗？你愿意等？我就会去中和的 Costco 逛一逛，然后再过去，新鲜，然后每次人都多到爆。跟你们讲啦，当馆长的员工有个好处啦，不用再把名字去改成什么鲑鱼、龟那些都不用改，我们直接就吃了，好不好？不用再当鲑鱼，也不用再当龟。没有，我那家吃很久，非常久。我就是滑 FB， 然后突然看到有人推荐，看到有人推荐，有人推荐，我说哇，那就要新台币教训他一下。结果我去教训他完，我就被他教训了，我就一直去了，就被他教训，对，就被他教训。好啦，我们现在到新北市中永和地区啦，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我第一次去超尴尬的。他这家店有搬过家，那可是因为这家店太有名了，所以后来他原本的那家位置被承租人租走，也是去做日本料理。然后那时候我一开始去的时候是查到他旧店的地址，然后我走进去，我那时候看网络的推荐是他有一个叫什么男子汉冻饭，我进去我就看了一下菜单，然后我想说哦，这应该是隐藏料理。我说哎，老板，我要一个那个男子汉冻饭。哎，拍给走错了哦。他可能那时候还没有，不是说走错，他没有讲，他说我们这边现在没有男子汉店，哎，好厉害哦。他说我们现在这个推荐的是这一个。所以表示一定有很多人都走错过，然后就顺势把这些客人吸进去。对，我在想那时候是这样，然后那时候我就想不对，因为网络上就是推荐了几样菜，在菜单上面都没有看到。烤饭没有换，烤饭就是好像有换，可是换了很多。但是因为还是日本料理店，也写日文也看，也写日文，应该也是啊。然后我想说就进去。然后不对啊，不是说这样人山人海的吗？怎么感觉就是小猫4、5只而已？然后后来我又找一个借口，就跟老板讲说，哦，那个我朋友在外面，我去接他一下，然后就走掉了。对，我就赶快走出去，然后再 Google 一次，然后我就发现那个距离其实很近，就在旁边而已。这一家到了，人是很多哎。OK， 那我们现在来到就是我自己推荐的隐藏餐厅啊，因为这家店其实也不算隐藏，因为蛮多人都知道。那现在下午时间应该已经1点20了，那你看它外面还是这么多人在等这个吃饭。这家呢就叫二南日本料理，这是我们点了一些经典的菜，大概是这样子。那我们等下就会进去看一下它有多好吃。那我们现在上菜已经上齐了2/3了，然后突然多了一个人，我们的经纪人，他一听到我们要来吃好吃的，马上从家里手刀坐计程车过来，是这样吗？你有来吃过这家吗？没有。哦，这家我真的是很常来吃，那我真的最推荐的就是这个虾子。这虾子呢，就是基本上我们把肉吃完，它的头可以再拿去烤，哦，所以你等下试试看，它烤出来会更香。不好意思，哇，太大了。烤的给老板烤。对，来给老板烤，因为他会再帮我们收回去烤一下，很好吃。然后这些呢，我觉得它本身还有一道是这个，那生牛肉也很厉害，所以通常呢我们会把它搅拌一下。来，由我们的大导演合理活大导演，直接乱搅。
要把它搅均匀，搅均匀。哦，就很像那个对啊。寿喜烧那种。OK， 那这边的话，来，我教你，你把它夹断。哇，然后把它送来，那你可以就是自己夹来吃吃看，真香。我第一个吃吗？你也可以喂我吃啊。这一口等很久。一点腥味都没有，是不是有弹性的？很有弹性，很好吃哦。它的东西很新鲜，因为基本上它大概每天都会卖完，所以它的货其实是很新鲜的。哦，好，我夹第一口，大家可以吃了，好不好？这不用沾东西，对不对？直接吃。没有，他结货了。它结货，那很好吃。家里面大部分的话都蛮好吃，然后这个是它的最出名的冻饭，哦，它那个冻饭很澎湃，里面什么都有，而且其实不贵。这个呢是它的招牌，叫12握。12握就是它会切12个，他们觉得就是最经典的东西，然后我们每个都可以吃到。可以先吃鲑鱼，来，经纪人先。对。哇，你都不沾，直接吃食物的原味哦，这很厉害哦。这样吃哦，这是我第一次看到这样吃日本料理的，你真是突破我的视野。来，这是石斑。哇，石斑也来了，然后这也是他们的招牌菜，非常好吃。成功人士吃海胆的方式，不需要包海苔。好啦，那现在满桌子菜，我们就不多说了，我们先开动吧。Go！ 这个不能浪费，这盘很贵。来看这边，看这边。天哪！你给大家看甜甜的多干净。哦，我跟你讲，这个就屌了。来，我跟大家介绍一下，这头烤得很脆，它塞饭，所以它里面很香，又有虾子的香味。所以等一下其实呢，我们不用把这个壳剥开再吃，头直接吃，很香，但很烫，小心一点。但这个可以直接吃。好，那我们吃完了，今天非常好吃。那这是我们二南的老板，谢谢老板，感谢你。你做的非常好吃哇！我这6年来就看你都在那边切哇，你在那边做多久了？今年快第8年。第8年，那你什么时候就是跟着这样来做？就开店就做到现在。你说就做到现在了？哦呦，我好几年前就看过你在那边切，所以我已经送你照顾6年了。谢谢，很好吃，很好吃。哦，吃得好饱，吃的肚子都圆圆的。今天有吃饱吗？我觉得非常饱，已经快满出来了。那哥哥今天是不是对你不错？有好吃的马上不忘你。明明就是我自己听到消息自己跑过来，你根本没有跟我讲，好不好？但你还是有来吃啊。你下次最好先跟我讲。还要最好先跟你讲。台视群就不能来了。好饱。他自己看到通告单自己来。哦，所以其实是你自己看到通告自己来，太过分了啦。哪里过分？懂吃啊。哦，那今天这家二南日本料理真的很赞，好，很新鲜。那如果有经过中和的朋友，一定要来这边二南日本料理，好，来吃吃看。喜欢我们的频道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拜拜。来，大导演，合力活大导演，手不要抖，是不是太好吃了会怕？成功人士吃海胆的方式，师傅也是这样吃的。没有，师傅是整盘拿起来吃。